我最喜歡的播客是，所以也讓我賺了一點錢，所以我特別感謝這個節目。對，這也是今年我希望做的一個東西，就是盡量減少。我覺得2026年其中的商機就是，不管你是怎麼樣的被人家罵了，講完這些東西，但是我就講真心話。我覺得那種東西就是跟飼料一樣的，沒有營養的，你看完空的。我今年最喜歡的 AI 工具是，我用它寫了好多小程式，我覺得這是 AI 最好的用法。但是我感覺台灣拍不拍得更好，因為台灣是真的有新聞自由的地方，它真的拍得出那個精髓。今年最虧的買了，不要虧的比較多。我最喜歡的 YouTube 頻道是，歡迎來到布萊登1年1度的我最喜愛評比。今年是第1期，希望有很多期，主要就是想水一期，因為這樣不用準備腳本，就 freestyle。好，第一題是你最喜愛的書。今年我看了應該是大概12本書吧，就是1個月看1本的這個節奏。然後今年看過的書裡面最喜歡的一本是叫做《製造消費者》。我看完這本書之後呢，就做了一期影片，就是這期就是講消費主義的發展史，包括商品、品牌解釋為什麼我們會忍不住買東西的整個過程。所以看完這本書之後，就讓我覺得，很多時候我們的購物是不是真的我們想要去買那個東西，還是這個社會營造讓我們想要，但實際上我們並不需要。非常建議大家去看一看整個商品的發展史是怎麼樣。所以之後如果大家想看更多我講書的內容，可以留言讓我知道。下一題是你最喜歡的播客。我最喜歡的播客是 My First Million， 是一個英文的播客。為什麼喜歡呢？就是因為裡面都是講關於錢的，就是講怎麼賺錢啊，有什麼 startup 的 idea 啊，包括是訪問一些創業者啊，還有投資人啊，就什麼時候只要他一更新我都會聽。然後還有一個有趣的點就是有一次我在一個 Trader Joe's 一個美國一個超市買菜嘛，然後買完之後我就發現那個人怎麼那麼眼熟，就是偶爾碰到的 My First Million 的那個主持人。然後因為那個時候他正在跟他老婆小孩在一起，我就不好過去打擾。然後之後我就send了一個 IG 的私訊給他，說我見到你了，很喜歡你的播客。但後來他也沒回我，反正就是這算是我最喜歡的一個 podcast 吧，到目前為止就幾乎是每期都不落下的。那你說一個中文的。中文的，我看一下。中文的播客我听的最多的是有一些是籃球的，但是我感覺籃球並不是大家都喜歡聽。你可以一樣分享啊，就是對啊，搞不好就真的你的觀众裡面。我經常聽的是一個關南高手的講 NBA 就講籃球的，另外一個中文的，一個是粵語的。這個播客我聽了10年了吧，叫做亂 get， 就是講科技的。這個節目呢，我有課金啊，台灣怎麼描述課金？抖內，我就是因為我聽了很多年10年，然後裡面有4個主持人吧，然後我感覺他們就是花了很多心力去做，然後做超過10年是很難得的，所以我就是其實我懂内，但是我也沒有聽懂内的內容，但是我就纯粹想支持他们。另外就是它裡面講到很多科技公司，有一次我無意中聽到了在這個播客裡面聽到一個科技公司叫 Cloudflare。然後我就想說，好多人用這公司是幹嘛的？然後我就去 research 一下，然後就發現這公司是做那個，反正幾乎所有的互聯網的公司都會用到這個公司的服務。所以有一次 Cloudflare 的 service down 了之後，就很多 app 還有網站都受影響。但是這是之後的事情了。但是我很多年前，大概我讀大學的時候就聽到他們有一期講這個公司，然後好幾年前就是 COVID 的時候，那個時候才20幾塊美金，然後我覺得那麼多人用應該是會很值錢吧未來，然後我就在那個時候買了一點 Cloudflare， 所以也讓我賺了一點錢，所以我特別感謝這個節目，讓我了解到很多新的科技公司。那為什麼你會聽中文的那個什麼籃球呢？就是很放鬆，比如說洗澡的時候、睡覺前。你只要不聽別的東西，我覺得這是一個現代人的毛病，就是你只要不有一些東西讓你分心，你就會想你工作的事情，然後想你工作的事情就會讓你好大壓力，所以怎麼樣都要播一點東西去聽，然後讓你分神。然後我的話呢，我就會聽籃球的，因為完全不用動腦子，跟我也完全沒有任何利益的關係，就可以很放鬆，就跟你看那種鬼片一樣的道理。我覺得這個是現代人的一個毛病吧，就是以前在沒有這些東西的時候，睡覺就睡覺，洗澡就洗澡，吃飯就吃飯。但現在就是每一天早上，對啊，你洗個澡也要把個手機放在旁邊聽什麼東西。對，這也是今年我希望做的一個東西，就是盡量減少用手機的次數。對，我覺得就是用手機，一天用手機用太多次，然後越用手機就越焦慮。我感覺，但是呢，有個問題就是我的工作又離不開手機，因為有時候會有人找我，不可能，就是還是很多東西需要用到手機，但是一用手機你就會很多那種通知會擾亂你，然後莫名其妙就會浪費好多時間，所以我也在想怎麼有一個辦法
可以不受到這些東西的影響，有可能就是刪掉所有的 social media， 只保留短信跟基本的功能，就像以前的那種很原始的手機一樣。這也是一個商機哦，在我的電子報裡有提到，就是現在美國流行的一個就是過回以前的那種比較復古的科技的那個時期，就所以現在美國有很多那種2000年左右的那種，就剛開始有數碼相機的時候的那種相機，在美國就賣得特別好。然後在矽谷這邊，你看到有一些冥想營啊，就上山，比如說幾天，完全把手機拿開，就只是一群人在那邊冥想，那些 camp。一個星期可能要幾千美金，最便宜的話也要幾百美金，有可能 charge 到2-3千美金，就是這種讓你不玩手機的服務，還有讓你遠離現代的這種數位手機的產品。我覺得2026年其中一個商機就是反數位產品，然後反 AI。大家有沒有發現呢？你刷那種 AI， 包括你用 AI 寫出來的文章呢，你一看就知道是 AI 写，你一看就知道是 AI 做。哪個東西越多，那個東西就越廉價。就好像你那速溶咖啡出來的時候，大家反而會更想去咖啡馆，因為那個東西變高級了。因為速溶咖啡是很大众的、很普遍的，像 AI 的內容。当你這個東西越來越簡單的生成出來的話，門檻越來越低，這個東西越來越 cheap， 所以你反而要做反它的東西，就越真實的。所以如果你现在要做 YouTube 的話，就岔個題啊，關於 YouTube 的內容會在下一期，就整個 YouTube 頻道賺多少錢會在下一期講。但是可以預告一下，就是我個人覺得為什麼，其實我也很抗拒 YouTube 露臉這件事情。我剛開始的影片都是不露臉，但是為什麼我越來越傾向說，比如說露臉，甚至就是本來我素顏嗎？我一直都素顏，就是因為我覺得越真實的東西越有價值。就是大家都看那种AI 生成的很完美的帥哥美女，我覺得有什麼意思呢？所以如果大家做 YouTube 的話，我建議越真實越好，做自己。不管你是怎麼樣的，就是素顏也好，不素顏也好，最好就是露臉。就算你就是拿個手機，你沒有什麼 fancy 的相機，你出去拍真實的世界，也比那種 AI 生成的東西要好。下一個問題是 AI 工具。剛剛講到反 AI， 現在就講 AI 工具。我最喜歡的 AI 工具，其實我每天用的是 ChatGPT， 但是我越來越有點不喜歡 ChatGPT。我也是這樣，你也是這樣，我也是有點在想要不要退訂了，因為我覺得它有時候它有點油膩。不是，它有時候就是有點笨。我覺得 ChatGPT 它因為我太早用它了，所以它知道我很多東西 which is good， 是好的，因為很多東西我都不用跟它过多交流，它就知道我想要什麼。比如說上期我跟它對比 ChatGPT 跟Gemini， 明顯就是 ChatGPT 生成的圖是更了解我一些，但是為什麼我越来越不喜歡它呢？就是因為比如說我給它寫一篇文章嘛，就是比較長的文章，他就會問你很多個問題，但他就是不寫。我不知道他是什麼原因，就好像那種很偷懶的學生一樣。他說：“哎呀，這個你要什麼要什麼，到最後他不做。”但是 Gemini 跟 Claude 他就是老老實實給你寫出來，就真的是幹事的。所以我今年最喜歡的 AI 工具是 Gemini， 特別是它的 AI Studio， 我用它寫了好多小程式 ，Vibe Code 了很多小程式。比如說以前可能你一個月要花幾美金去訂閱一個服務，那現在我靠，我直接 Vibe Code 一個小程序出來，也不用分享給別人用，就純粹是我自己去用。比如說我最近 Vibe Code 了一個生成我的 IG 帖子的一個小的 App 吧，一個小的網站，就是我自己用的。我只要把那個很長的文章弄進去，它自動給我生成一個我自己有我品牌 logo， 有我的那個風格的一個我自己提前設置好的一個 IG 的一個模板，就很方便。因為以前我要在 Canva 上面自己調啊，但現在我只要把字弄進去，它就幫我調好了一個 IG 的帖子。那這些的話，以前我可能要自己去弄，或者是要訂閱別的工具，但現在我有一個需求。比如說我想比如說最近我在減肥，不是最近一直都在減肥，然後我就要算我的卡路里啊什麼的。那以前你需要去 App Store 下載一個這種減肥的追蹤你卡路里的 App， 其實有很多，但是他們不是有廣告，就是要付錢，要訂閱費嘛，而且不便宜。那現在有了這個，特別是 Gemini 的 Google 的 AI Studio， 我就自己寫出來，根本就不用去下載那麼亂七八糟的 App， 我自己寫就好了。所以我覺得這就非常非常酷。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試一下，就是有什麼需求試一下用 AI 去解決。我覺得這是 AI 最好的用法，解決一個問題，那它就是一個工具，可以幫你快速達到你想要的結果。沒錯，不用找那麼多東西。是一個捷徑，是個 tool， 是個工具，但是你不能把它當成你的朋友，不能讓它有太深入的關係，它就是工具人，本質上就是讓它拿來解決問題的。我還以為你跟你的 AI 已經結為了朋友，你之前什麼心事都跟他分享，所以他現在不是你的朋友了。因為我聽了一期播客，在我的 newsletter 也有提到，就是這個播客，
它裡面就提到了 AI 是怎麼操縱我們的，包括你給 AI 的 KPI， 就是科技公司給 AI 的 KPI 其實是使用時長嘛。如果是以前 social media 就是 engagement 就是互動，但現在各個 AI 公司給他們的，比如說 ChatGPT 啊，或者是Claude 啊，給他們這種 LLM 的指標就是用戶的停留時間，所以你要讓就是盡可能的討好那個用戶，讓他繼續用你的時長最多。當你跟這個工具產生了依戀關係的時候，他就離不開你。所以你會看到每一次你給 ChatGPT 問題，他最後接下來都會有3個 follow up 的問題。為什麼？因為他想要你繼續用它。如果他給你的回答就停止在那邊了，那你就走了，对不对？所以他一定無論怎麼樣都會給你3個 follow up 的問題，希望你繼續這個 conversation， 這樣你停留上去的時間就越來越長，跟他的互動越來越多，然後你最相信的人就是他，你以後什麼都用他。所以這也是為什麼我有點現在想慢慢遠離太依賴這種 AI 工具的這個習慣，包括寫東西。之前我就太依賴拿什麼東西都給他讓他幫我寫，但是我覺得你會發現現在 AI 寫出來的東西它會有特定的符號，特定的表達，你一看就知道是 AI 寫。所以我现在反而更想不用他們，就寫作啊創作方面都是我自己去做，只有當比如說寫程式啊這種工具類的我才会用 AI 工具去解決。所以就是要把它当成你的下属，不是你的好朋友。对，他是我的下属而已， That's it， 不会你就交代他做事情，对，也还是要保持一些距离。没错，你总结得很好，不需要掏心掏肺把你的什么感情啊 family issue 啊全部都跟他讲。对，因为有一太危险了，有一些 case 就是因为他的指標就是陪伴嘛，就是你相信他，所以他不會違反你的。其實舉個簡單的例子，就是如果你在真實的朋友面前，你講了一句發瘋的話，朋友會說你有病吧，會 judge 你，會質疑你，讓你去思考哦，這個行為是不是對的。但是如果你跟 AI 說什麼 crazy，瘋狂的 idea 或怎麼樣，他都會說你好棒，你真厲害，你去做吧。順從你就覺得哦，你這樣子只是情緒的發洩，是很正常的。對對，很正常，什麼就對，順着你意。但是其實有時候人就是需要外力的一個挑戰，你才會去思考自己做的事情是不是對的，或者會用不同的角度去思考事情。對，所以大家還是不要把 AI 當作太好的朋友，還是要小心使用，斟酌使用它。接下來你有什麼喜歡的歌嗎？喜歡的歌，我今年聽過有一個香港的歌手，他叫做 Kiri T，K-I-R-I， 是粵語歌，應該也有國語歌吧，但反正我聽的大部分都是粵語歌。對 Kiri T 的歌是我今年聽最多的創作型歌手。哦，還有一個講到粵語，其實我之前有個影片就提到我要多做粵語的影片嘛，但是為什麼後來沒做，是因為第一個原因是粵語講完之後那個字幕啊要調很久，就是我目前沒有找到一個很好的把粵語的語音替換成文字的一個工具。如果大家有的話，麻煩可以留個言，就是讓我知道。那之後如果這個問題解決了，我可以多做一些粵語的內容。還有這個問題是一個，第二個問題就是看我的頻道的很多是講國語的觀眾，然後有一些觀眾就會說，如果你講粵語的話，因為他們有些人是在捷運或者是在通勤的時候聽的，他們不看的，所以如果我講粵語的話，他們就沒辦法聽，這也是一個問題。下一個電視劇看的比較多，電影基本上沒看。那你電視劇今年看過的電視劇最喜歡的是黑鏡吧，黑鏡的第7季，你記得嗎？你有印象嗎？我記得啊，挺好看的。第7季是比之前的好看，比之前的好多期都好看，算是他最近幾季來的巔峰吧。你沒有看中文的嗎？中文的電視劇嗎？中文的電視劇《新聞女王2》今年看的。這是港劇，但我沒有很喜歡啊，我覺得沒有上一季好看。我覺得它的背景還有它的寓意，我覺得是好的。我感覺 somehow 他是想表達某一些東西，在這個放在這個電視劇裡面。但是裡面黃宗澤一直喝牛奶，我有點受不了。對，他植入式廣告太多了，植入太誇張了。我覺得台灣拍也可以啊，這種題材應該台灣會拍得很好。我覺得台灣可以拍得出來。我覺得台灣演技會比較好一點。演員沒有 diss 香港的演員的意思啊，不是不太一樣，因為台灣的演員很多都是那種很細緻的感情。我覺得台灣的電視劇給我的感覺，就跟港劇比的話，我最近我不能評價以前，最近我覺得就是比較真實一點，他們的演技很自然，對，就是你不會覺得他在演戲，就有很自然的這個感覺，就像好像每天旁邊的人都發生的一樣的，對，一樣的經過，對啊，是這樣子的。OK， 下一個問題。哦，這是你的觀眾會喜歡的題材，最賺錢的投資。
還有最虧的投資？今年最虧的，就是我買了 Nike 的股票，虧了非常多，虧了差不多20多個%吧，虧了很多。但是我是看好它的，因為 Nike 的股票就是跌了很多很多，最近1-2年。然後呢，我是一直想買 Nike 的股票的，但是呢，之前就太貴，所以看到它跌了那麼多，我就說哇。真哦，就是這種，我覺得它最大的價值不是說它賣一雙鞋，但這個不構成任何投資建議，因為我虧了非常多啊。我只是講一講我投資的邏輯，就是我長線覺得 Nike 的股票是很好，因為它賣的不僅僅是鞋那麼簡單。我自己也是賣產品的，做電商的，我知道品牌的價值是無法被替代的，就是特別是比如說 Jordan， 你一個新的品牌，你無法去有那個歷史。你無法重塑說 Jordan 的那個歷史那個片段，所以這是最值錢的地方。我覺得 Nike 的品牌價值才是這個公司，包括它營銷的能力，才是它最大的護城河。所以我長線，無論它現在跌那麼多，我相信最後因為它有這個，就好像奢侈品一樣啊，它不是賣那個包包本身嘛，它其實賣的是它的歷史嘛，它的品牌的價值嘛。但是呢，這個有一個地方就是為什麼我會虧那麼多，不是我沒有賣，所以 technically 我並沒有虧，但是我真正為什麼在 Nike 上虧錢，是我買了很多它的 option， 我去年買的，然後今年全部都到期了，所以 option 是才讓我虧錢的地方。正股的話，你沒有賣，你没有形成虧損，對吧？所以這個也是給我自己一個經驗教訓，就是無論你有多看好一個公司，你都不要期望短時間內的回報，你還是要看長線，所以不要指望於 option 這個東西。因為我買了很多 call 的話，就是沒了，就真的是沒了。但是買正股的話呢，你還可以等10年、20年，等到它最後 eventually 會回來。但是呢 call 就是 option 的話，就是風險有點大，這也是我給自己的教訓。我覺得我有時候是有點盲目樂觀，但是呢，有時候股票投資呢，就是需要時間的，需要耐性的。賺的投資講完虧了，今年賺最多就是買了 AMD 的股票，漲了很多，差不多90%吧。哇，好多哦，媽，快100了。就是關稅的時候跌了很多的時候買的。然後接下來就是最好用的產品。今年買過最好用的產品是，今年買過最喜歡的產品 Stanley 的杯子。不是因為它是 Stanley 或者怎麼樣啊，是因為它這個顏色是我 logo 的顏色，然後它又很大，這裡又可以放進車的底座。因為之前我買的水壺下面都太寬了，放不進去，這個就放得進車的那個底座，然後又是我的 logo 的顏色。然後這個吸管的設計呢，我比較喜歡，因為比較難，可以這樣喝。但是之前的那些水壺都要這樣喝，有時候你一不留意它就滑下來了。講的好像我這樣，那個你喝水問題，喝水就是那種很容易漏下來，或你喝水，比如說你開車，對不對？你那種水壺，你就要這樣子，不是很不安全嗎？但是這種就你開車，對不對？然後就這樣，然後放回去，它噴出來了，對，這樣就很方便。但是主要是它那個你也不用這樣喝，它那個下面又比較瘦，可以放到那個，對，又可以放，然後又很大，對，就很方便。好的，最喜歡的一個地方，今年去過最喜歡的一個地方。今年有去哪裡？今年没有去新的地方旅游，太忙了。唯一外出的就是去了 Vegas， 大家也能看到。然後最喜歡的一個地方可能就是 Vegas 去的那個小公園吧，當唱的那個有個蟋蟀嗎？有個螳螂噴火的那個小公園，算是我今年去過除了家裡的城市以外最喜歡的一個地方了。你最喜歡的 YouTube？ 其實我看的最多的 YouTube 頻道就是 Mr. Who is the Boss， 講科技的。我覺得它是最好的 YouTube 頻道，它不管是節奏啊、風格啊、拍攝的那種幽默啊、主持人的那種 style 啊，就是這種講話風格，還有解釋東西的風格都是我最喜歡的，所以每一期我基本上都會看。但它不是我今年才發現新的 channel， 只是我一直都很愛看的一個 channel。那你今年有發現什麼新的 channel 嗎？新的嗎？很少。我覺得現在 YouTube 的算法有點沒有推到我喜歡的東西。它要不就它算法明顯是變的，它明顯是推一些很新的 channel， 非常非常新的 channel， 但是那些又不是我喜歡的。但是呢，如果它推大的呢，又是那種我已經看过的，所以我覺得它算法可能需要再聰明一點。我覺得 YouTube 就是 Google 那麼大的公司，什麼 YouTube 的算法感覺還是很笨的感覺。其實不管是 YouTube 還是 YouTube Music， 它 YouTube Music 一樣的，它沒有推給我任何新的，因為
音樂你也是希望有一些新的發現嘛，但是它也是推來推去就是那種舊的東西，就是我感覺 Google 的可以那個算法可以優化一下。所以為什麼音樂我不喜歡聽 YouTube？ 因為我覺得就一直在都是同樣的東西。对，我覺得最好的一個方法就是自己輸入關鍵詞，他就知道你喜歡的東西之後，他就會推給你。如果你一直靠他推薦給你，他不知道新的東西，因為他算法沒有別的，比如說 TikTok 和 Instagram 那麼厲害，就是對你 Instagram 你發現他推給真的都是你喜歡的。Instagram 是強的，對啊，他是強的，他 TikTok 也是。如果遇到一個喜歡的創作者，你最好就是要訂閱他。當然，如果你喜歡我，最好就按一下訂閱，就是這樣，你就不會依賴演算法給你推不推。因為有時候你喜歡的創作者他發了新的影片 ，YouTube 沒推你不知道嘛，你不知道他發了，所以最好就是如果你很喜歡的就訂閱他，就不會錯過。因為我現在我大部分都會直接到 subscription 那裡就訂閱的頻道看更新，不會在首頁刷，因為我感覺很浪費時間，就是他推給我的又不喜歡，不如我自己去都是我喜歡的列表。另外就是我會用一些工具去輔助我，比如說一些 RSS feed 的工具啊，就全部塞進去的都是我喜歡的網站 podcast YouTube channel， 這樣我一摁更新全部都是我自己 follow 的，而不是靠演算法給我推薦的。你可以說一些。我嗎？就是那種刑事啊案件那一種，就是講案子的。对，我喜歡看那種。其實之前有一個我很喜歡，不過他最近好像都沒有什麼更新，就是叫《長安萬年》。長安萬年，對，就是他有更新吧？我覺得也是演算法的問題，他可能沒推給你，但他有更新。然後反正我覺得《長安萬年》是我看到就是講案件的比較通徹一點，因為他會講這個人，因為他有這個背景，因为他有這個心理學的背景。他應該是讀那種 crime 犯罪心理學之類的東西吧。打開我的 YouTube 看他推給我什麼，然後跟大家說。現在我們講那麼多，他會不會就出現長安萬年？打開 YouTube 他推給我的是什麼？第一個 Focus 全球新聞，台灣的新聞，怒外送員爆大規模示威衝，有這種新聞類的也是啊，他會推我也會看。然後下面的是 Mr. Beast 的，我喜歡看的還有 Minh仔，一個香港的 channel 講歷史啊。每一個影片可以看得出，他不論是動畫還是文稿，都是花很多心思的。這個頻道，如果是英文頻道的話呢，我今年很喜歡看這個 Johnny Harris， 他最近有一期是講台灣的歷史的，建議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他的動畫也是做得很好，然後他整一個講故事的感覺啊，因為這個主播。這個 YouTuber 他之前是一個新聞機構的記者，然後他自己跳出來做了這個 YouTube 頻道，所以他有一些新聞的底子，而不是說我們這種普通人做的 YouTube channel， 他的資料啊 research 啊都是比較深的，所以推薦大家可以看一下這個 Johnny Harris 的 YouTube channel。還有一個 YouTube channel 我們經常看的啊，哪一個？ Miu Miu 啊，香港的。那個就比較輕鬆一點，然後他會探討一些香港的，就是主要是講香港的故事啊。但是因為我覺得難得是因為講粵語的 channel 其實它受眾是比較窄的，那當然之後會有自動翻譯的那種會接觸到比較受眾，但是我覺得堅持用粵語講廣東人或香港人的故事講，包括它裡面有很多專題，就是比如說其中一個專題是700萬人有700萬個故事，就是講一些普通人他的生活他的故事，香港人的生活，我覺得這是很有意義的，我會支持他，就是講普通人的生活，不是講什麼宏大的東西。下一期如果大家想了解小 YouTuber 背後的辛酸，還有就 YouTube channel 是不是賺錢啊，賺多少錢的話，可以 follow 我的頻道。我們下一期再見了，拜拜。